我是古阿莫，今天要说一个学会冷静的故事。男主角是一个拳击手，他已经赢了几十场比赛，从来没有输过，是最强的冠军卫冕者。他也因此赚了很多钱，有个大房子和一个漂亮的老婆跟一个可爱的女儿。结果某天男主角参加一场慈善活动，这活动是干嘛的不重要，重要的是活动结束后，忽然一个一直想跟男主角比赛，但男主角一直不答应跟他比赛的，觉得自己好强好厉害的屁孩男跳了出来羞辱男主角的老婆，想说看这样能不能激怒男主角答应跟自己比赛。果然男主角因为从小没有参加过吵架训练班，他真的好生气，却不晓得要怎么回嘴骂对方，你这个笨蛋，看我怎么对付你。于是男主角就答应跟对方比赛，才怪他是情绪失控无法冷静，马上冲来请觉得自己好强好厉害的屁孩男吃拳头。两人互相吃了很多彼此的拳头后，他们的朋友也吃了起来，还有人想拿枪出来吓阻大家，所以男主角的老婆就意料之中的中枪死了。男主角很难过，不，我是男主角欸，为什么是我死老婆啊，我没办法咯，因为要赚观众眼泪啊。男主角的老婆也很不爽，他一直以为自己是女主角，怎么就这样死了勒，干我什么事都没做欸，又不是我打架，关我屁事啊。之后智障警察说抱歉，我们这是一个没有监视器的国家，所以没办法判断现场是谁开的枪，也就是说我们找不到凶手咯，呵呵。接着男主角的财务长也跟他说，你的钱快花光了，要破产咯。男主角很震惊，屁啦，我比赛一直赢欸，应该赚很多钱吧，吼吼，没办法咯，谁叫你都不读点书，不了解一下自己的钱都怎么运用的，被骗光光了吧。总之男主角那个爱钱的经纪人借此成功说服男主角参加一场之前男主角的老婆都不让他参加的邪恶拳击赛，打算赚点钱养家。结果他比赛时一直在神游，他的心还在死去的老婆身上，不断的看场外平常老婆会坐的位置，所以他就被对手打爆了。他很生气，我怎么可能会输，于是他就打裁判出气，超爽的。结果就悲剧了，打裁判会被禁赛一年，还要罚很多钱，因此男主角的房子就被银行拿走抵债，所有的队友跟教练也都离他而去。他崩溃的开车撞树，树也真的很倒霉，你们人类在冲三小，可以别整天撞我吗。于是法院法官就不高兴了，先生你知道我们文明国家最喜欢帮你判断你有没有照顾女儿的能力了，你看起来智障智障的，应该是没办法照顾女儿，所以不管你女儿愿不愿意，她都必须先去住政府的关爱之家，等你找到新的工作并且精神状况正常，有能力照顾自己的女儿后才能来接她。男主角此时才开始明白自己搞砸了一切，靠，早知道就不要生气了。他为了救回被政府抓走的女儿，来到一家他以前比赛时最佩服的一个手下败将的独眼教练开的拳馆，希望独眼教练能训练自己重新参加比赛赚大钱一统天下，哦不是，是救回女儿。结果独眼教练马上派他当清洁工，你懂吧，厉害的教练总是要先找一些事情陶冶你的性情，做你不想做的事才能磨练心智，就像你没有女朋友，其实我知道你也是在陶冶性情。男主角一听要当清洁工很不爽，我是曾经的冠军欸，我的手只能用来打拳击，别想羞辱我。他气得夺门而出，但想一想不对，我需要工作，所以就回来当清洁工了。独眼教练也开始训练男主角，顺便让他明白，你之所以今天会变成这样，就是你那火爆脾气造成的，你要是能保持冷静，当初别发火，你老婆就不会死了。而在这一段过程中，男主角有空都会回来政府的关爱之家见见自己的女儿，但他女儿很恨他，爸爸我什么时候能离开这里。男主角也只能说抱歉，爸爸还没让政府开心，还不能带你走。他女儿很生气，用太极拳狂揍男主角，男主角很无助，你怎么能这样跟爸爸说话，爸爸也很难过啊，我也很需要你当我的依靠啊，欸你是大人欸，指望小孩来帮你没搞错吧，不然你当小孩，你女儿当大人，以后你给你女儿管，那你就能要求他给你当依靠咯。接着男主角终于有个机会可以参加一场没有执照也能参加的慈善拳击会啊，因为男主角在独眼教练的训练下，就算没有脱胎换骨也已经脱胎换骨了，所以他就赢得了比赛。此时男主角那个之前抛弃他的爱钱经纪人看男主角现在变得如此出色，秀色可餐，马上又邀请他参加一场跟现在已经是冠军的觉得自己好强好厉害的屁孩男对打的比赛。男主角刚好也想报仇，所以立刻同意。最后结局当然就是男主角顺利的让政府法官认同自己有能力养女儿，带他回自己现在的住处，顺便祭拜一下母亲，两人大和好。独眼教练也传授了男主角独特的绣花拳，于是复仇之战开始后，男主角经过与觉得自己好强好厉害的屁孩男互相请对方吃拳头，激战十几回合之后，觉得自己好强好厉害的屁孩男终于被男主角用绣花拳打倒了，欸不过他又爬起来了，我好强好厉害的怎么可能会输。还好最后所有评审一致认为男主角的技巧比较好，给了他比较高的分数，所以男主角终于取回冠军，重返荣耀咯。然后跟他的女儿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男主角的老婆也复活了，哦没有，人死是不能复生的，又不是演卡通，没有
没有那么爽的。看完这个故事，我们明白君子动口不动手，动口的肯定都是君子。为了避免等等你跟人吵架又被呛到哑口无言，气得你暴怒动手打人，会害你爱人中枪身亡，你还不赶快去报名吵架训练班，以后靠嘴巴玩弄对方一统天下的日子指日可待啊。